冬天的清晨，小白鹭在岸边寻找食物。礁石群围起的小水坑里，隐藏着鲜美的虾蟹，不易被发现。小白鹭施以惊扰术，让虾蟹从石头缝里跑出来，成为它鲜美的早餐。大白鹭在浅水处觅食，长腿在滩涂里行走自如，长脖子可以灵活地观察水面情况，锋利的长喙是捕食利器。即便如此，觅食并非易事。深圳持续的填海工程和污水排放，已使海湾水质重度污染，海水循环更新速度减缓，鱼量明显减少。像白鹭这样的永久居民，需要不断适应恶化的环境。白鹭在深圳属于留鸟，一年四季都能见到。不知何时起，它们落脚这片红树林海域，为了这里温暖湿润的气候、稳定的食物来源和安宁的生活环境，可以定居、繁衍后代。潮水淹没礁石，海边已经没有地方可以站立，大白鹭要飞到岸边的红树林里去。这片红树林位于城市腹地，绵延海岸线11公里。1984年，深圳市将其中304公顷的红树林确定为自然保护区，1988年晋升为国家级自然保护区。之后，越来越拥挤的经济特区占据了越来越多的土地，幸好留下了这片红树林，成为深圳190多种鸟类赖以生存的方寸之地。春天正是交配的好时节，大白鹭的脸变成粉绿色，背上长出了修长的繁殖羽，像略施了粉黛，披上了一袭华丽的斗篷，盛装打扮为吸引异性的注意。
晃而过。凤凰花胜却了这般姹紫嫣红，荔枝小满，荷花飘香，木棉树开始播撒种子，深圳便在这时入夏了，伴随着漫长的雨季。红树在突如其来的暴雨中摇曳，白鹭急切地想要躲进红树林里去，这是它唯一安全的居所。雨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十几分钟前的措手不及，此刻也好像一场梦一样。这在南方叫做龙舟雨，来去匆匆，陪伴着深圳整个漫长的夏天。10月，入秋的深圳还是夏天的气温，但是红树林里已经有了季节的变化。秋茄的果实钻出了尖尖，在未来的几个月里，它们会长成一支笔的形状，挂满树梢。木兰、桐花树、海芒果都结出形状各异的果实，红树进入了繁殖的季节。这里是凤塘河口咸淡水交汇的地方，滩涂开阔，红树茂密，少有人的打扰。这个季节正是全球候鸟的迁徙季，红树林正静静地等待着远方来客。一个苍凉的身影降落滩涂。苍鹭从中国北方远至蒙古，飞越3000公里，来到深圳粤东。它们性格孤傲，喜欢独自立在滩涂上，眺望远方，不喜欢被打扰。黑翅长脚鹬优雅地降。大群的黑尾橙鹬降落滩涂，它们从亚欧大陆飞往西亚、北非、
印度、澳大利亚，最远路程达上万公里，每年有大量的黑尾成玉留在深圳过冬。呼吸过后，河口恢复一片宁静。有几只鸬鹚留下来，晾干翅膀，可能还沉浸于饱餐后的惬意。几十种候鸟聚集到深圳湾的景象，在这里，它们可以安心越冬，迎接来年。着菱形前，湿地生态非常完整。因为这个沿海这个也是我们一个重要的一个水鸟的迁徙的路线。
龙潭河口有4只，刚刚往西飞，向着你那边那个方向。